56年，其实这次是我们第一次得到一个司法给他们的一个曙光，很多人是没有机会看到今天的。那我就是把我们想要说的话呢，可以捎给他们，让他们知道，他们已经不是泰戈郎了。我们要把我们的努力告诉他们，我们很努力，会跟他们一起继续走下去。谢谢大家。乐生好像比其他地方风都大，但是不太冷了，还好了。